告别你的信用来应答我所要问你的话。蔡秋龙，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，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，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啊无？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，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德啊无？你着倚靠上帝恩典，真力菩萨伊，一世人行伊的道路，尽信徒的本分。你有决意要安尼啊无？孙曼之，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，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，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啊无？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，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德啊无？你着倚靠上帝恩典，真力服侍伊，一世人行伊的道路，尽信徒的本分。你有决意要安尼啊无？邱阳顺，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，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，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啊无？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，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德啊无？你着倚靠上帝恩典，真力服侍伊，一世人行伊的道路，尽信徒的本分。你有决意要安尼啊无？第一次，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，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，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啊无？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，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德啊无？你着倚靠上帝恩典，真力服侍伊，一世人行伊的道路，尽信徒的本分。你有决意要安尼啊无？陈庭轩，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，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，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啊无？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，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德啊无？你着倚靠上帝恩典，真力服侍伊，一世人行伊的道路，尽信徒的本分。你有决意要安尼啊无？咱继续请起。蔡秋龙，我用水甲你行洗礼，互你归于爸囝圣神的名，阿门。孙曼之，我用水甲你行洗礼，互你归于爸囝圣神的名，阿门。邱阳顺，我用水甲你行洗礼，互你归于爸囝圣神的名，阿门。李晴，我用水甲你行洗礼，互你归于爸囝圣神的名，阿门。陈庭轩，我用水甲你行洗礼，互你归于爸囝圣神的名，阿门。愿平安上帝，互你一直成圣，佮愿恁的神甲魂以及身躯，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，拢得到保全，无通行。恁已经告别恁的信仰来受洗。我靠教会的头，也是大人君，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，甲奉台湾基督教会以及美加小会的权柄，接纳恁做陪参会员，有份伫主的道以及新的约恩典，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慈悲的上帝，阮感谢你遮尔大的恩典，用即个圣的典。接纳你的囝儿入你的教会，愿你祝福伊，求你用圣神降落伫因顶面来坚固因，也用恩典赏赐因，互因既然伫基督得到主的充满，永远伫你的内面。
拄着试探的时，你保护因，互因为真正信仰的好精进，愿你的气力扶持因的软弱，保守因安稳伫你的听，佮互因一世人服侍你。阮的主上帝，求你互阮逐人对今日参加即个圣礼典了后，会搁较明白洗礼的意义。求你赦免阮，因为离开你的道路，你甲阮亏欠领受洗礼的恩惠。求你互阮会完全反悔，带阮倒转来归入你，对待了后会做你真中的奴仆。阮安尼祈祷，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。主以后教习阮祈祷，讲：愿伫天的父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得成，伫地亲像伫天。阮的日食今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过犯，亲像阮也赦免过犯阮的人。无得遭咱的死，就叫阮脱离迄个海。因为国、权力、荣耀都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谢谢。这时咱请小委员来代表这个相后。